各位老师，各位同学，大家好。大家好。这礼拜母语日，要和大家分享的俗语是：有话讲别人，无话讲家己。有话讲别人，无话讲家己。什么意思？哦，这意思真深哦。想讲，你若要甲人记，一支箭头啊伫遐，哎呦，你看迄个人穿甲安尼。敢会看透哩？你安怎，都安怎？其实，伊一支箭头啊，伫比别人，三支拢比着家己。家己个歹处、缺点，拢无考虑着，嘛无检讨着，拢伫讲别人。有，即卖人就是安尼呢。对啊。我嘛有一摆安尼啊，我捌去卡拉 OK 尔唱歌。迄个人唱甲有够歹听，也无配音，也无悬，无低，唱敢若牛声在后个。结果换我起咧唱，唱煞了后，有人甲我讲：“你唱个比拄只迄个较歹听嘞。”哎哟，无人甲我讲，我毋知影唱到比人较歹听。其实吼，我捌听过你唱歌，你个歌声还是袂歹。安尼吼。但是我嘛无输你哦。啊，咱真正拢会晓去讲别人的歹处，拢会晓想讲家己有啥物缺点，所以才甲别人来讲。有人吼、就真贤转伊转做，去质问别人做代志，哪会做甲遐歹，遐无认真，敢若规工找别人倒位做无好，无去检讨家己。认为家己上厉害，煞毋知伊做诶是无人会看好，就像一寡选举诶候选人，常常去攻击别人，未去讲家己诶政策是有偌歹。啊，即摆你要选啥？我选互我家己啊，亲像你做妈妈诶人吼，拢会讲。三，迄饲甲毋惊囝。我是袂安尼共讲啊。咱私底下讲啊。饲甲安尼，你甲看，毋生虫，毋生虫，歹狗狗，结果拢家己无阮囝，足缘投的。阮囝外头饲咧。啊，家己饲的囝，当然嘛上水上好。对啊，对啊。对啦，当然是父母的心目标。家己的囝上老上巧，但是咱莫去欺负别人个。爱谦虚，毋好去讲别人啦。今仔日要奉劝大家，饭会使加食寡，但是话千万毋通乌白讲。多谢大家。